亲爱的宝贝，魔法屋，那个魔法屋，我们把垃圾丢进去，它有魔法出来了。有吗？还有任务，我有衣服、一个裤子跟一个帽子。这个是饺子的，这是你的礼物，打开看看，我们看看是怎么穿的，好不好？哇哈哈，好漂亮的，来，我们来穿一下。像再这样被当成小妹妹，所有的魔法技巧我全都要里面好好看啊，其实我还是需要人相陪，家人却太忙拍照，有时候我只想自己飞。我的妈呀，给露娜多拿一个，露娜多一个都没有。你看她的衣服上好多吸管，可爱吗？你看，你看，包饺子穿了报纸的衣服，哇！你看我，哇 ，Jasper 穿成这样的衣服了，哇！这个会有魔法的，但